欢迎收看阿狗世界阿狗 view。各位议员同仁，局处长，还有5位联络人、媒体先进，大家早安了。首先我想请问一下农业处林业保育科科长啊，请问一下那个《野生动物保育法》第21条之一的内容是什么？来，我时间有限哦。不能猎捕或者是骚扰。在讲什么？看一下，到底懂不懂啊？不用翻了，自己的业务自己都不熟悉。我问你，原住民族基于传统文化需要捕猎、采杀、利用野生动物管理办法，申请人要在几天以前申请？如果是部落或者是团体申请，那问你几天？你就跟我讲几天？20天之前。几天之后要提出自行报告？大概猎捕完毕以后，一段时间要把猎捕的东西。这段时间是几天？要跟我们的部落人了解，他才知道他猎捕之后，他几天之后要去申请执行报告啊？几天？大概14天吧。乱讲，30天啊！自己的法令，这个每个部落都要跟你那边申请的，你自己都不熟悉这个，当初他们的公文你怎么看的？我再问你，那个管理办法的第6条的附表，我们排湾族传统文化及记忆有哪些？总共有10项，你列举3项就好了。你业务的主管机关，主办科长，来你讲，排湾族有哪3项？有丰年祭吧，还有小米祭，另外一个大概是所谓的5日祭还是什么？乱讲，有没有小米祭？最简单的就5年祭嘛，普罗的5年祭嘛，还有5年后的送灵，那5年祭的送灵嘛，这几个人都不懂。来，我问你，警察局在10月27号原住民的猎枪管制还有狩猎的权益会议，你们联业保育科为什么没有派人参加？那一天我们大概有跟警察局有说电话有做一个报备。为什么你没去？你们怎么签的这个公文？去哪里？那天领管处同时也召开一个会。开什么会？什么名称？领管处大概是原住民族狩猎的。屏东领管处，你把开会通知单，还有签到簿，还有会议记录给我。你承办人为什么没去？承办人开什么会？我再了解一下，再跟议员来报告。来，处长，你跟我讲说他们2个都有会议，他跟承办人都有会议，所以没办法参加。那现在他为什么说承办人没有开会？这个部分我也是询问承办人。是瞧不起原住民的猎人，还是瞧不起原住民啊？不是，没有这个意思。因为同时这个时间已经有那个会议在。那我问你，承办人开什么会？他跟我讲说他好像是去。一样，开会通知单，签到簿，还有会议记录给本席。我要看看他们2个参加的会议有多重要，他们有没有发言。本席的提案，请警察局召开猎枪的管制会议。我们原住民猎人在现今这个社会，已经失去了他们的猎人的尊严。请警察局找你们农业处来，你们是主管机关，叫你们来列席，一起来讨论，理都不理。我们的文化都崩解了，原住民猎人是躲起来在打猎啊，搞什么东西啊？科长，你什么时候退休？还有多久退休？还有好几。我看哦，你找个地方升官，或者调非主管职，你没有心了嘛？根本没有注重原住民的业务嘛？那处长，我觉得你的领导统御有问题啊！怎么会一个这么简单的会议，我们议员那么关心，当天陆议员也有参加呢？你是瞧不起我们议员是不是？没有这个意思。因为那个公文的这个合派，我这边是有门。他们2个不能去，他跟承办人不能去，就是你去了。这个这么重要的问题，部落每年祭典都是要报送到你林业保育科，
这个之中发生很多问题，你们是县的主管机关呢，野生动物保育法是你们是县的主管机关呢，还有森林法是不是你们也是主管机关？怎么可以这样子啊？刚才我提到他们2个去参加的会议，开会通知单、签到簿，还有他们的记录，我要看他们是开多重要的会议，一定要他们2个去，然后不参加警察局这个会议。是我们下午就把资会后料给我会提供。请坐。来地震处啊，请问地震处你在原住民地区这些年来做了什么专案的业务针对原住民地区请处长答复来。处长你答我。谢谢主席郑议员，谢谢我们泽布勒萨议员的这个对原住民地区的关心。我想地震的业务其实很广泛的过去其实我自己在从化科当科长的时候，其实那时候也要去推动好几个农村社区的重化的案子。比如说是三地门的这个三地村的部分，大概在民国94年左右了，还有包括狮子乡。那我们的狮子乡其实过去在80几年的时候有成功推过那个农村社区重化的案子，不过当时在台湾省的那个示范的那个条件之下办理。办理完之后，我们后续90几年在推动的时候，其实都遇到了很多困难。这里面的困难其实最重要一点就是，因为我们在办这些重化的时候，民众的土地要被切割了就是要有一部分要给拿来当做公共设施。那这个部分，我们的乡亲比较反对，所以这个部分那时候我们开了好几场听证会不过后来因为在同意上面就这个处长我大概了解了那请问一下，那个原住民地区最多的地震问题是什么？是测量呢，还是登记的，还是所谓的那个原住民保留地的权利赋予的事情？什么问题最多你有没有了解？大概在这几次我们的那个议会的定期大会里面，我们议员提到比较多的其实是测量的问题。测量的问题。你们现在进行重测的部分，原住民地区有没有进行重测？这个跟议员报告，因为我们现在的重测的中央的政策是从都市计划区开始，然后再来是非都市计划区的比较平地的地区，然后再来就是在500公尺以下。那目前其实，在都市计划区还没有完全做完，所以我们看还没有做重测完成的地区，大概可能还要在10年左右。是都市比较寸土寸金。不是偏远的地方的土地的界址不重要。我刚刚一开始在工作报告的时候，其实也有提到，我们在山河地区这一边其实是属于比较平地的地方。那我们在今年就已经列入重测，所以我们在平地地区先做。处长，这个我们很多纠纷原住民地区有很多这个界址的纠纷希望你能够重视这个问题。另外，我请教你农村社区的重划在屏东县的原住民乡。有没有成功的案例？这个部分就是那个狮子乡这边，南市对。这个81年做的是，面积大概有7.3公顷到现在从81年开始到现在，其他的原住民乡有没有推动成功的？目前为止没有推动成功。那这样我给你一个任务了，处长。是。那个农村社区土地重划有没有可能在琉璃桥三地门端的土地我也跟你们科长去会看过因为那个地方你也都知道要开发都受制于非都市土地使用的管制规则了大部分是农务用地，所以包括要铺设水泥还有相关的基础设施都有很大的困难，所以思考一下我要拜托你们来召开一个说明会，有没有可能在那个地方推动农村社区的土地重划？让那边的整个土地能够活化。当然，这个重划有很多民众应该要负担的这个土地的比例那当然做一个说明搞不好那些民众同意这样做，而且他们整个土地可以被松绑，可能也是一个很好的方式。来，先跟议员报告一下现在目前的农村社区土地重划，它的前提就是要先划入农村再生的地区。所以这个地方如果没有
进行农村再生的计划的话，那目前现阶段是不会被列入。他们已经上完课了。对，那这样子的话就可以优先列入。他们那个我记得是地膜协会已经上完课了。那这个部分，我想我们就会交给从化科这一边，做比较完整的评估，再跟议员。为成功找方法了哈，不要为失败找理由。不过你们科长可是好像态度不是很积极哈，这个你再协助督促一下。这个涉及到的层面很广，这个你只要一过，他们如果变成丙建、丙董建筑用地还是什么用地，那整个那边的土地的运用跟基础设施跟停车场都可以被整体的做处理啊。所以很多公共设施可以从你们这个从化的这个当中解决三地门乡这一端的很多土地使用的问题，好不好？好，请坐。处长请坐。还有再请问一下原民处哈，那个处长啊，请问一下部落公法人哈，什么是部落公法人？谢谢陈三议员。报告议员，关于部落公法人，它的法源依据是在去年的年底12月的时候，立法院有3读通过，就是去增修我们人基法的第2条之一。那部落公法人就是说，就是部落应该要设部落会议。然后这个部落会议呢，经过中央主管机关，也就是原民会的核定之后呢，它就会具有部落公法人的地位。那有了部落公法人的地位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去行使很多的权利，包括是像是可以登记土地，可以去提诉讼等等。这个处长，这个部落公法人是未来一个趋势，是原民会在推动的，而且它这个未来它可以行使的权利很大，比如说原住民基本法的行使、国家公园法还有野生动物保育法等等的，都是未来的这个趋势，能够让原住民的部落成为公法人。那我想请问一下，那屏东县有几个排湾族的部落？是指行政区的村还是指部落？村呢？你如果以行政区排湾，现在我们全部8个原乡总共是55个村。所以扣掉卢凯族的7个，就是48个。因为排湾族，还要加长乐，还要加长乐。卢凯族有几个部落？几个村？卢凯族是7个，就是阿里、雾台、吉路、嘉木、好茶、大武，还有青叶村。好，我想再请问一下我们三地门乡这边的产业是。有很多了我列举了好几个村了是。你怎么样来做一个行销？三地门乡。好，谢谢议员，因为我刚离开三地门乡，在那边服务三地门乡目前，如果以原民处执行的案子来说，目前有一个3年的产业示范区计划，也就是去因应所谓的一个山川流离吊桥。我们是为了能够做一个在地的培植永续经营，所以我刚才业务报告中有提到，我们目前有在培训当地的解说员，并且去安排做定点接驳服务。那处长，我为难你你刚上任是你这个每一个乡包括8个乡的产业的重点，跟每一个村在推动主要的这个细节你要再去做功课，要去做了解，要实质的去协助这几个乡好，那你请坐谢谢。还有我顺便提醒处长，那个琉璃桥从三地门端要进入，还有停车的问题是希望你在居中也能够协调处理。谢谢。我在那边服务的时候，其实我们有带着学生，我们有去做过调查，所以我大概了解一些部落的意见。好，请坐。这个产业科科长，我请问你你现在琉璃吊桥导览人员的薪水处理的怎么样？科长。谢谢主席，谢谢议员。议员关心这个问题，今天就是这段时间我们也就是加紧在拨款的部分的处理那据我所知，就是这个礼拜我们的薪资的部分，支票就已经开始在发了。那现在只要我们的解说员到公所去领取就可以了。我会拖这么久，原因是什么？因为中间大家排班的时间可能各自不一那当然要清算排班时间，然后做签封，然后做签名清册，可能作业有花了一些时间。这个要克服是。这个
很多人跑到我这边申请啊。你想想看，你的薪水每个月1号都可以固定收到，那他们的薪水拖这么久，从7月开始一直到现在，是。明年度好，希望这个问题不要再发生哈。来，请坐。好，谢谢。来，我请教一下那个我们原民处的蓝科长。来，科长。请问一下各乡口可以依据哪些理由来申请？好，延长3分钟。哪些理由可以申请原住民保留地的建筑用地统一规划作业？哪些理由他就可以申请这个建筑用地的统一规划？谢谢主席，那谢谢车员对原住民保留地建筑用地规划的关心哈。那如果因为原住民地区大部分都是山坡地，那平缓的地是比较少。那时候我们会透过公所来找一些看有没有可能有比较平缓的地，那在1公顷左右呢，那这个部分呢，我们辅导公所呢来做开发。那如果通过的话呢，预计可以新建20几户，就提供20几户的住户给居民使用。不是处长，科长，你都没有在研究这个法条，讲这个都不针对我的问题。你工程出身啊，可是我们原民处的工程的业务大部分都已经移给公务处了啊。你要熟悉一下这个关于土地的部分啊。这个建筑用地统一规划很重要是在哪里？我们现在在原乡很多的建地都不敷使用了，所以这个要提报给原民会啊。所以明年度我希望至少有一个你们协助一个乡来提报这个计划，好不好？好，是。好，请坐啊。再来那个一样啊，那个蓝科长，对不起啊，蓝科长，那个马儿村的那个我本席一直关心的，结果将近581公顷，结果因为我一直追踪，终于林务局把公文拿出来说，原本被限制登记的三地门乡马儿段的土地，现在可以开放给乡民来申请，结果这个公文在本席追踪之下，已经可以开放给乡民申请。很多乡民现在在问我，说到底我们这个过去我们被限制登记的部分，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开放申请啊？我希望我们原民处在下个礼拜1哈，能够在马儿村召开说明会，有没有问题？这个部分呢，我们会辅导公所一起召开，因为主要是公所在办理产权移转。科长，你这个理由我不要听了啦，拖很久了，就你们开了。你们站在一个县主管机关的立场，那边的这个原住民保留地的这个土登人员，也都是你们指派下去的，也都是中央补助的，你们就直接召开一个说明会，让大家知道有这个事情。礼拜1晚上有没有困难？那县府是没有困难，那不过公所跟我们会通知。好，公所你就通知公所，他站在县的他的乡民的立场，应该也都会来参加啊。我想最后啦，请坐哈。最后为什么我一直都要问科长，是因为我们处长刚来也希望我们每一位科长都能够协助处长，在很快之内能够进入状况来造福我们原住民乡的乡民还有各乡以上咨询到这里，谢谢。